那我们今天要来做这个也是节令现在比较春天的这个蔬菜哈、嗯、就是我们这个豆苗、嗯、还有我们这个水莲哈。那这个豆苗的部分呢，我们今天选用就是大豆苗，好，这个我们已经挑好了哈。那这个豆苗的部分哈，挑的话它这边有一个这个攀爬的这个须的哈、嗯、这个须的部分哈，比较纤维比较粗哈，我们要把它摘掉。好，然后用这个手哈、哦，去把这个就是豆苗的过这个茎的部分哈、哦，用手可以摘下，就是可以确认它的那个嫩度、哦、嘿，对对对。好，那这个豆苗挑完之后、哦，把它清洗一下哈、哦，然后呢，把这个因为豆苗它本身叶子就是很漂亮哈、哦，所以这个农药量也比较稍微多一点哈，所以多洗个两三遍之后，把它做这个沥干这样子的一个手法哈。那这个豆苗就是我们挑完之后洗啊，它会吸水，好，就是会像这样膨胀哈，就是感觉很漂亮哈、嗯。所以我们大概在炒的过程里面哈，这个水又会再还原出来，所以炒豆苗的这个过程里面，如果你豆苗是就是我们家庭式的烹调的手法，洗完之后呢，再下去炒的这个手法，那个水就不要加太多，好、嗯，不要再一直加水了，对对，然后才可以确认这个豆苗炒出来的这个嫩度、脆度跟熟成的时间会一样。那待会呢，我们这个教观众朋友怎么炒出跟餐厅一样这个豆苗哈，因为要很翠绿啊，对对对对，好，那这边呢，我们用这个蒟蒻哈，蒟蒻部分呢、嗯，因为它本身像这个。绑起来这个蒟蒻哈，我们用这个蒟蒻丝的哈。那待会蒟蒻丝的部分，它本身我们买回来之后，它是有放在一个液体袋里面。对，那个液体的部分有一点这个化学的味道。好，所以我们这个蒟蒻要把它稍微穿烫，烫过之后呢，把它漂洗哈，大概漂个十分钟，或者泡在水里面。前一天烫过之后，用那个。就是水把它浸泡着，好让那个异味去除掉哈，那这个待会吃的时候才不会有这个异味这样子哈。那这个手法我们要分两次来做这样的一个烹调的一个手法哈。这边呢，我们把这个前置动作都处理好了哈，就是我们的蒟蒻的部分哦，稍微穿烫过之后呢，然后我们要待会蒟蒻要加这个冬菜哈，我们锅中加一大匙的油哈。好，那这个冬菜的部分哦，我们就是把它洗个两遍，好，洗个两遍哈，把那个咸味去除掉哈，然后我们把它做一个这个浸泡，好，那这个冬菜里面哈，它会很多这种沙子哈，洗干净之后浸泡，那泡哈，大概泡个三分钟就好，不要泡太久，让它呈现里面还有一点这个咸香的这种腌制酿造的这个味道了哈。好，我们现在把这个锅中的油哈稍微加热一下，好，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姜末，好加下来哈。好，刚刚老师在介绍这个冬菜呢，可能有一些国外的观众朋友呢不晓得冬菜是什么啊。冬菜呢，在客家料理里面呢用的非常的多，对不对？对对对，我们吃那个咸汤圆一定要加这冬菜哈，或是煮这个芥菜鸡啊。对对对对对对，好，好，我们把冬菜加下。冬菜它其实就是那个大白菜下去腌制的啦，好，好，然后呢，我们把它再爆香一下哈。好，炒香之后呢，我们现在把这个蒟蒻哈，烫过这个蒟蒻加下哈，我们要下来烧它哈。好，加下来之后呢，我们要加调味料哈。好，我们的这个油膏。好，一大匙油膏哈，酱油。好，因为我们蒟蒻呢，其实没有什么味道哈，所以我们把这个会咸香的味道呢，先让蒟蒻呢吸收进来。对，糖哈，一大匙糖。好，那摆下之后呢，我们要再加一点水哈。好，把这个蒟蒻哈，把它煨上色哈。好，这样把它摆下哈。好，这样把它稍微煨煮一下哈。那刚刚我们加的这个，酱油啊，酱油膏哈，还有我们现在就是刚刚加的这个爆香的这个冬菜，好，它的味道里面的咸味哈，都会透过在烹煮的过程里面入到蒟蒻里面哈。那蒟蒻它是本身是比较不容易入味的。
好，就是味型哈会附着在表面的哈，所以我们在烹调的过程里面要用这种浸泡法。好，你的火力如果说，就是我们现在是加热的概念去把它这个味道透过渗透压进入到我们的食材里面哈。那如果说我们这个用浸泡法的部分，就是拉长时间没有火力下去做这个浸泡哈。然后这边呢，我们现在把它稍微微煮一下哈，这个火力的部分哈转小火，然后用这个小火呢慢慢给它泡哈。那冬菜的部分呢，也要让它呈现这个就是加热之后它会膨胀哈。那因为蒟蒻不容易入味哈，所以我们这个待会跟冬菜啊，还有我们这个就是刚刚煸的这个姜末一起下去咀嚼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口感上面的这个层次，所以吃起来就不会觉得太单调，而且像蒟蒻，你如果说，味道不够，就是没有太多咀嚼的这个风味哈，吃起来咬个两口索然无味，会有一点就是腻口，对，好，那这边哈给它慢慢烹调哈，那这边呢，我们这边哈来把这个豆苗哈，把它做一个这个熟成哈，这边首先哈，我们先把锅子加热。好，豆苗本身哈吃油，好，所以锅中呢我们要加一点油哈。哦，所以说每一项食材它的特性不一样啊，就是说并不是每一个青菜炒的时候都要很多油才好吃哦。不是，像高丽菜的话，它应该不是很容易附着油的，对，你就不要用太多的油去炒。有些就是这个高丽菜的部分。心好比较嫩，就是包在里面，外面的那个两三叶去剥掉之后，里面很嫩。有些是水煮烫一下，有些妈妈就长辈要吃比较软的口感，这个纤维比较细致，吃起来就很嫩口。好，我们这边好把它稍微煨一下，就是把汤汁收干，依照我们这个火力哈来做这个大小，来依照我们锅子里面的水分好来控管这个火力的大小哈。好，这边哈，我们现在锅子加热，好油哈，稍微加热一下，然后呢，我们的这个豆苗，好，刚才洗豆苗里面哈会有一些水分，好，这些水分就够了，这水分大概两大匙的水，好，我们把这个豆苗加下来，好，水也加下来哈，然后这边呢，我们加一点盐调味就可以了，好，四分之一小匙盐哈，加下来之后呢，我们盖上锅盖哈，这个就是我们的。小撇步哈，我们的小撇步就是炒这个青菜的时候，刚刚的那个水先加下去，调味料也先加下去，盐不能接触到油脂哈，就是放在蔬菜上面哈，然后盖上锅盖。好，那如果是我们像今天这个透明锅盖来讲的话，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个变化哈，就是锅子。锅底的部分有接触到这个青菜的这一面哈，它会快速熟成，但是上面哈透过我们这个锅盖的部分，让它热循环一样可以接触。好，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火力的部分哈，已持续大火哈，然后这个水珠变成很大水珠掉下来就差不多了，我们就打开了。好，你看这个青菜就透过这样的，哇，好神奇哦！对，我们以为盖上锅盖呢，蔬菜的颜色呢都会变得褐色了，对不对？对。然后刚刚我们说的这个，你上面的这个接触不到锅底嘛，所以你这样稍微拌一下，好，这个青菜就断生，好，然后又油亮油亮的，然后因为水分很少，它的甜度、嫩度。好，跟这个脆口的口感我们都可以掌握住。好，这个很快哈，大概在几秒钟哈，就是这个豆苗就炒好了。哇，尤其的豆苗在台湾其实它是算比较高档次的这个。对，因为你挑一挑，挑一挑真的是没剩多少，因为通常那个你去买的时候它都会卖很长，但是实际上呢，那个很长一只回来呢，像我昨天自己也炒了豆苗。其实只剩前面那一段，对，因为后面那一段都太老了。刚刚老师有讲，你在挑豆苗的时候，一定要就是说，你的手扒可以断的部分，你不要想说啊，这很贵，然后呢就硬扒，然后硬煮，整锅都不好吃了。是，对，你假设你吃到有一点碍口，老老的，你就觉得哦这不好入口，你就觉得整盘就不会想吃它。好，我们现在的这个蒟蒻的部分哈，它已经。水分收干了哈，我们现在把这个辣椒末哈加下来。
好，这样收干的这个过程里面哈，我们可以确保哈，我们这个食材的入味程度，然后炒起来不会整个汤汤水水哈。我们的这个菊肉加下，哇，老师，这个吃素的人看到这道菜一定很开心，对不对？对，我们今天因为这是纯素哦，就是说我们只是用这个姜，好，我们没有用葱，也没有用蒜头哦。对对对，好，这个每天哈吃的这个很营养很丰富了哈。嗯，那我们吃肉吃太多的时候，吃一下这个素的。对，尤其是这个菊络的话呢，它有很丰富的这个膳食纤维，好，所以呢，对于呢这个减重的人呢，哎，是一个一大福音，因为它的热量非常非常的低哦。对。